猪脚姜从传统意义上来讲，坐月子吃的要全部使用老姜，不是坐月子也应该使用五分之一的老姜，另搭配五分之四的嫩姜，千万不可以用紫姜。嫩姜和老姜在外形上很难进行区分，从生姜的根部掰开进行观察，像这一种横截面光滑平整没有姜丝的就是嫩姜，而老姜我们从根部掰开可以看见非常多的姜丝。两种姜的处理方式也是各有不同，老姜我们切成片，这样吃起来就不会起渣，而嫩姜我们只需要用刀轻轻地拍出一个裂口，可以方便水分的排出，同时可以得到爽脆的口感，而且吃起来也不会起渣。准备一口白锅，不放油，然后先下入嫩姜，先开大火把姜表面的水分煸干，表面水分煸干后再下入切片的老姜。猪脚姜能否做得成功，这一步非常的重要。后期转小火把生姜的表面煸至有少许的焦褐感，整个过程大概需要持续20分钟左右。在炒制的过程中会有少许的粘锅，这是正常的现象，只需要在中途把锅洗净，然后再进行二次的煸炒。这种颜色确实不太好看，但是它确实可以真真实实的带出姜的香味。把炒香的生姜倒入一口砂锅内备用，这个时候的生姜还不能够直接用醋来煮。准备4到5个带壳的鸡蛋，将蛋壳的表面洗干净。煮鸡蛋不破壳的奥秘在于水一定要完全的淹没鸡蛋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口味来选择合适的甜醋，智美斋甜醋偏酸，八珍甜醋偏甜。1.5 斤的姜先加入 1.5 斤的甜醋，比例是1:1，然后下入刚才煮熟的鸡蛋，没错，是带壳的鸡蛋，让蛋壳完全充分的浸泡在醋中。开火把姜醋煮开，这个时候千万不要放入猪脚，传统的做法需要经过3到6天才可以把姜和蛋壳中的营养成分充分的提炼到醋中。这里第一次需要煮30分钟，后面每天只需要把姜醋烧开就可以。经过时间的洗礼，姜褪去了辛辣和燥热，而蛋壳也变得像纸一样的柔软，这是因为醋酸将蛋壳中的钙溶解到了醋中，所以说这一坛醋才是猪脚姜的灵魂。这些带壳的蛋通常需要1个月以后才吃，您目前看到的是3天后的效果。这道菜虽然名为猪脚姜，但是千万不可以用猪脚，应该使用猪手，而且通常不会使用带猪肘的部位，因为长时间的炖煮会让瘦肉变得非常的柴口。猪手的选择也是非常的有讲究，你可以看见在猪手的内侧会有一排小孔，孔数越多越好，极品的猪手它的内侧可以多达7个小孔，而小孔的底下就是这一根猪身上最粗最值钱的筋，孔数越多这根筋就越粗越硬。大家尽量不要去买那种冰鲜的便宜的猪手，因为那种猪手很有可能是被抽掉了筋的，这一根筋含有极其丰富的胶原蛋白，抽掉了筋就等于没有了灵魂。买猪手的时候最好是让猪肉老砍到骨断皮不断的状态，这样可以更加方便用热水进行清洗。想要得到猪手爽脆弹牙的口感，必须经过2次焯水，第一次冷水下锅，这一步主要是去除掉猪皮以及猪血的异味。焯水的过程中可以加入少许的广东米酒，但是千万不要使用料酒，因为料酒当中是含有香料的，会让猪脚的味道不再纯正。第二次焯水是开水下锅，这样既可以洗掉附着在猪脚表面的那一些浮沫，同时还可以以最高的温差投入到冰水中进行过凉。只有经过这种高温差的冰火洗礼，做出来猪脚的口感才会爽滑弹牙紧致，而不是像肥肉那样肥腻。为了让猪脚姜能够保存得更久，整个过程是不允许碰到生水的，所以我们需要把猪脚炒干水分，然后倒入煲开的姜醋中。因为前期这一锅醋已经煮了3天，所以它的醋酸明显不够，1.5斤的猪脚这里再补上1.5斤的甜醋，醋酸浓度提高以后可以更快的和猪手中的胶原蛋白发生反应，然后盖上锅盖煮30分钟。趁这个时间我们再来煮5个鸡蛋，这一次的鸡蛋是需要剥壳的，同样是不允许沾到生水，然后将鸡蛋放入已经煮了30分钟的锅内继续煮20分钟。想获得极限的口感和效果，最好是等到3天以后才开始吃。
当然，假如不是很讲究的话，当天也是可以吃的。猪脚和蛋吃完了，可以继续的加，醋千万不要倒掉了。600年历史的猪脚姜，等着您点赞传承。